小兰，这个车我不想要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卖掉？为什么不想要了呀？油耗太高了吗？不是的，你看嘛，我发了一个朋友圈。恭喜李总喜提宝马一辆，没钱就不要学别人装，干嘛不买个5系或者3系？宝马1系送我都不要。你认识的都是一些什么朋友呀？你不要听他们胡说，自己开着舒服就可以了。行吧，今天有什么事吗？今天你和我一起去外面修车吧，开你的车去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应该就是前面那个车。咦，怎么有2个车啊？你好，刚刚是你打的电话吗？我没有打电话呀。你的车不是坏了吗？我的轮胎坏了，我换一个备胎就好了。那应该是前面那个车。你好，刚刚是你打的电话吗？是的，我的发动机有奇怪的声音。你帮我发动一下，我听一下是什么声音。听声音好像是前面皮带轮这一块传出来的。是怎么回事？我听到这么大的声音，我就停下来不敢开了。这个可能是发电机、助力泵、空调泵传出来的声。我先把皮带拆掉，如果不响了，那么问题就找到了。先把车顶起来，看看从下面好不好拆。小兰，我这个问题找到了吗？马上。师傅，你再去帮我发动一下。嘿，美女，你好，你的轮胎换好啦？换好了。我看你好熟悉，感觉在哪里见过你。兄弟，你这个词好土啊！我以前早就用过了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那个网红修车的小阿兰，对不对？我不是网红，我就是一个修车的。我的车玻璃刮不干净，这个可以修吗？可以的，但是我现在没有时间。你先给他看吧，我这个车不着急。那你把车往前面开一点吧。你这个玻璃不是挺干净的吗？只要喷点水刮一下，玻璃就看不清楚了。这种情况我经常遇到，就是玻璃上有油膜，这种白乎乎的多是。油膜？不会吧，我洗都洗不掉。油膜确实是很难洗掉的，需要用专用的油膜去除剂。我这个是普铝的玻璃油膜去除剂，这个去除油膜的效果也是所见即所得，非常的快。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毛巾擦。擦干净之后，这边没有油膜了，另外一边还有油膜。现在把2边都擦干净。把雨刮片也擦一下，这个下面最容易隐藏油膜了。油膜去除之后，玻璃就变得清晰透亮了。这个是去除前的，这个是去除后的。小兰，你那边好了吗？好了，来了来了，你再去帮我发动一下。现在没有声音了。声音确实没有了。现在每个皮带轮都用手转一下。这个没有声音，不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声音。你这个是发电机坏了，用手转起来有一卡一卡的感觉。这个能确定吗？要不我拆下来把它打开看看吧。现在开始拆发电机，拆之前要先把电瓶断掉。你看，确实是这个东西坏了，里面的轴承都散了。你是要换这个，还是换一个总成？换一个轮的话没有质保，换一个总成的话质保1年。那就换一个总成吧。行，那我现在就去买一个。你还在这里啊？我都拉了一趟货回来了。你赶紧去补胎吧，等会儿你轮胎又没气了。小兰，这个月工资什么时候发？再晚几天吧，我把这个车卖掉就可以发工资了。小兰，你别生我的气，我这个厂长是你安排的，现在兄弟们都组织起来，让我问问你工资的事情。行吧，你去给兄弟们说一下，今天就可以发工资了。小兰，你去哪里啊？等我的好消息吧，晚上给你们发工资。今天我要去见一个老朋友，他以前和我一起修车的，现在混得可好了，每天都是修豪车。他之前跟我说，有困难的话随时可以找他。我已经看到他了。嗨，刘俊。哎，小兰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没有看到你了，我来看看你。哎，你的坦克300还没有卖掉啊？对啊，价格太低了。你什么时候下班？我请你吃饭。吃饭等一下再说吧，我要把里面那个路虎先修好。那我和你一起去修吧。就是这个路虎，它的空调坏掉了，我检查就是它这个空调棒坏掉了，我已经拆掉了。你看，就是这个地方在漏浮力啊。那现在是打算修还是给它换一个新的？换个新的吧，新的马上到了。先等一下吧，我带你参观一下我工作的地方。这辆 mini 是全球限量50台的，它来我们这里是改装工作台，改了一个透明的工作台，你看一下好不好看？哇，透明的我还是第一次见。
这是玻璃的吗？这不是玻璃的，这里是我们的洗车车间，补洗是58，精洗198，主要都是一些高端车，奔驰、宝马、法拉利都有。这里的豪车好多，又来了一辆宾利。这个是宾利天越，他是来我们这里换刹车片的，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和我一起换。可以啊，我还从来没有修过宾利。那你要小心一点，这个刹车片进价都要5位数了。刘静师傅，你要的配件到了。好，来了。你现在空不空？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可以啊，你的车在哪里啊？在外面。这就是我的车。我前2天才洗的，我发现玻璃也没有洗干净。你看这个越刮越模糊，越刮越脏，什么都看不清楚。这个是油膜，需要单独处理的。刘俊，这个我来处理吧。你去把那个路虎的空调泵装上，等会我们一起给宾利换刹车片。师傅，像你这种情况，一般只有下雨天才会出现，或者往玻璃上面喷点水也会出现。下次你再遇到这种情况，就用这款玻璃油膜去除剂，这个是普铝的。你是刘静师傅的徒弟吗？不是的，我是他以前的老板，我今天过来玩，你就放心把你的车交给我吧。那你帮我处理一下吧。直接把油膜去除剂喷在玻璃上，等待10几秒让它分解一下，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，直到把油膜擦干净为止。你看这边擦过了，油膜不在了，这边还没有擦过，还是油乎乎的。现在把另外一边也擦一下。你看，现在2边都擦干净了，玻璃看起来清晰透亮。刘俊，那个车我弄好了。那我们先一起换宾利的刹车片吧。它这个先要把它的举升模式打开，才能用千斤顶。现在菜单里面找到这个，然后点到汽车设置，然后调到保养和检查，再调到空气悬挂，打开就好了。现在就可以把车顶起来了。刘俊现在好厉害，什么都知道。虽然说我自己开一个小修理厂，当个老板，但是来到这里根本就上不了台面。这个车居然还有2颗放油螺丝，先把卡扣拿掉，然后把这2颗螺丝拆掉。然后把活塞撬回去，直接就可以拿掉了。把刹车片取出来。这个刹车片拆起来还挺简单的，这根是刹车片感应的线，只要刹车片磨到底了，它就会报警。它这个卡钳里面要给它清洗干净，像这种豪车和普通车是不一样的。这个新的刹车片你来装吧。好的。装的时候我要小心一点，本来今天就是来借钱的，如果再把车修坏了的话就太尴尬了。这个车前后刹车片都需要更换，现在换后面的需要用电脑把刹车回位。你们听，有反应了，然后把风波拿下来，清洗干净，装上新的刹车片，风泵装回去。这个车的刹车片已经换好了，我现在需要上车把它的刹车踩印。刹车第一脚是空的，第2脚就恢复正常了。刘俊，这个刹车片换好了，还需要用电脑复位吗？需要的。小兰，你今天来找我应该是有什么事情吧？没事啊，就是来看看你。我们都认识好几年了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你有什么事情就直接说嘛。我现在修理厂遇到了点困难，我去年到今年一共收了3台车，第一个就是我的坦克300，第2个就是正在维修的丰田雷凌，第3个就是大众朗逸，还在竞拍中，但是这些车都还没有卖出去，店里面的员工工资都已经拖欠半个月了。我就说吧，你找我肯定有事情。那你说现在发工资还差多少钱？还差2万多，你要是方便的话，可以先借我一点。我那个丰田雷凌下个星期就能卖掉了，到时候第一时间就把钱还给你。行吧，我今天上班也存了点钱，2万多还是有的，我直接转给你吧。那就谢谢你了。伙伴们，今天发工资了，快查查看有没有到账。我长这么大还第一次借钱，有时候真的挺羡慕打工的，一个月拿着固定工资没什么压力，哪像我现在压力老大了。张师傅，你怎么还没回去啊？小兰，我和兄弟们商量了一下，你现在也比较困难，平时修车的活也比较少，所以你才会购买事故车回来维修，有时候弄不好还会亏钱。今天兄弟们都说了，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。如果你感觉员工多了，我们都可以走。你们千万别这样，现在是最难找工作的时候。我的困难只是暂时的，等我把收来的事故车全部卖掉，我就有钱了。